继续要来讲过年时啊，真侪人会到庙里拜拜。咱特别整理出大头家上爱的庙事。板桥的朱惠宫是郭台铭过党的开军千万，为湄洲请来的妈祖，真侪信众拢会去求财。啊，这个台北大直的一福乡是台积电的创办人张忠谋的最爱。过年期间，每少人会来庙林点香拜拜，求财求平安。这间伫新北板桥朱惠宫真有名。这个郭台铭他以前就住在我们这个慈惠宫的这个财神位的地方。郭台铭对我们慈惠宫哦，几乎每年的正月1号就是农历1号，他会来。前往板桥妈祖庙朱惠宫，服侍天上圣庙五路财神，庙里的条后刻郭台铭关键的，真侪民众会特别来这求财富。家里有人在做生意啊，就要求他的那个生意兴隆。另外，台北市这几间宫庙是头家人上喜爱。台北台底的是福宫，我近美丽华相反，包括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、广大优待新通集团这高层拢是信徒。台北大安环宫是国泰集团员工高层经常去拜拜的所在。金路顶面的关键记录嘛非常惊人。新北罗州永仁寺所拜是观世音菩萨，传说是全台上大地主的精神指条。过年就要到，不管到倒一间宫庙参拜，虔诚上重要。